国科学家携手拯救地球，顶级的科幻格局藏着直击人心的人文温度。挽救计划这下真是高山流水遇知音了，烂番茄评分96%，是从主创到演员配置拉满的完美认证。说着说着我就心动了。电影《挽救计划》改编自安迪·威尔9.1评分的同名原著，在安迪·威尔构建的宇宙里，不是单纯展示冰冷的硬核科幻，而是藏在科学公式下的人情味儿。故事聚焦于一个中学老师，一个莫名其妙被推上 C 位的打工人，赋予他拯救地球的重任。安迪·威尔坚信拯救地球的不是孤胆英雄，而是整个世界联手的信任与合作。当看到中国宇航员姚和格雷斯一起并肩作战，瞬间理解了世界大同，完全是格局拉满。而演员方面，到底是谁第一个发现自带松弛感的高司令可以如此贴合中学老师这个角色？完全就是天选格雷斯啊！顶级牛马社畜被送上太空，精准拿捏角色的反差感，从刚醒来的迷茫脆弱，到面对危机的冷静坚韧，甚至是与 Rocky 的互怼互动。这是高司令本人被送上太空了吧？绝境中自带幽默反差，每一处细节都让角色鲜活立体。戏外的他更是温柔满分，不仅顾家宠妻，在工作采访时还会主动提携幕后工作人员。合理怀疑高司令是人太好了，才会不由分说就被拽去太空吧。如果宇宙顶级牛马就能被送上太空，这么说我岂不是也能？预售已开，我准备好上太空了。